前来报道。 太衰了，对上的居然是我！ 剑无虚发。 我们不容许一丝污秽。你赢得胜利，我没有管他们，我把他们当朋友。
血剑。这么多的可能性，害我分心啊！想想，
些垫子。可以再说一遍吗？我要赶紧记上。有虚无诞生的力量。别害我分心，剑回归虚无。